到三二一，你俩比个身，开心哈。哎、啊，挺好的，可以。再来张，再来一张，再来喽。哎，三二、啊，你过来，来来拍一个，nice。哎，来多拍几张，三二一，好，放出去。哎呀，好可给我也拍。 姐，恭喜你毕业，谢谢。谢谢，这是你妈妈吗？气质真好。哎，你们好。不好意思，啊，我还要带我老婆和岳母去其他地方拍照呢。好。这个岳母叫的也太快了吧。阿姨，我是一直等着吴岩毕业，就打算结婚的。 那我家闺女，一定什么都不能少。别人家女儿有的，我家无烟一个都不能少，你知道吗？当然，一切以她为主。明天的妆容怎么定呢？嗯，自然一点就好了。新郎呢？他随便弄弄头发就行吧。哎，能不能把我画的漂亮一点，然后把他弄得丑一点？ 为什么呀？<laughs> 因为这样别人就不会觉得我配不上他了。嗯<不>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嗯。吴言好久不见。嗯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收到苏念青的喜帖了，就马不停蹄的赶过来了。刚刚向小婷打听了一下，就知道你在这儿了。吴言你还有机会后悔的。 嗯、啊，后悔什么？不嫁给他呀，我可以做后补的。嗯，你是打算做谁的后补呀？我的，那你可能没有机会。哦，难道想做他的后补啊？那你可能更没有机会。 燕姐，走走走，怎么了？我也带你去买个东西。买什么？就是一件样式非常非常简单的一个粉红色的男士衬衫。啊？嗯，我必须证明你穿粉红色比 p r o 型还好看，要不然我不甘心就这么嫁给你。我有啊。啊？你这记性。嗯，你有吗？嗯 新疆的美男才可以穿的好看的颜色，就是只有真正帅的人穿这个才好看。夫人满意了吗？嗯，满意了。那夫人可以签这个了吧？ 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，良缘永结，匹配同称。看此日桃花灼灼，一世一家；补他年瓜瓞绵绵,绵而而至，尔昌尔炽。谨以白头之约，书向鸿笺；好将红叶之盟，载明渊谱。此证苏念卿。这谁写的呀、啊？这是我写的。怎么了？啊？ 给我干嘛？当然你收着了，将来我用来升堂位。<唉>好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去哪儿？你忘了，我家的传统，今晚我得回老宅。嗯。嗯